Darling, I 没有东西啊。 be loving you till we're 70. 这是你的钥匙串，什么时候去，什么时候住。你买它干嘛呀？ 你还让我回去再给你拍一次。那个时候我就决定，就是要把那个公寓买下来。要买房子肯定先在这儿买，不会买一个不常住的。你是说婚房吗？不是，谁说让你买婚房啊？我买的话，也不可能让你买。哎呀，谁说要跟你结婚啊？为什么？因为要跟别人吗？不是你这。